听众朋友您好，欢迎您收听证件之音节目，我是安吉。这周的天气不错，阳光明媚的，让人觉得心情都变好了。不过呢，咱们生活当中啊，不是总那么一帆风顺的，时不时就得有点大大小小的烦心事儿。和亲人啊、朋友啊、同事啊相处的时间长了，难免会产生些矛盾，有时候甚至还会弄得很棘手，让人不知道怎么办才好。那到底有没有化解冲突和矛盾的秘诀呢？我们来听一听一位文艺工作者舒静的故事。舒静呢，在一次文艺活动中遇到了一位十分没有礼貌的学生，把他下属的一位女老师骂哭了。当时为了制止矛盾，舒静以比较霸道的口吻训斥了那名犯错的学生，没想到却引来更多的口舌，加剧了师生间的矛盾。后来呢，舒静反思了自己处理不好这件事的原因，根本上是自己没有做到善和忍。他说，学生辱骂老师固然有错，但是呢，我没有从对方的角度去体谅他犯错的原因，只是一味地诉斥他。当时心里对那位犯错学生是鄙视和厌恶的情绪，甚至觉得他素质低下，无药可救，并且对他飞扬跋扈的态度是十分气愤的，动了气，没有做到宽容。后来的几天里，这个学生呢，一直拒绝来给被辱骂的老师道歉，还以逃学的方式和老师对抗。舒静呢，没有放弃，还是希望能有一次机会用善意的方式去和这位学生交谈，使他能够在认识自己错误的基础上自愿来给被他辱骂的老师道歉。可能就是因为生出了对学生要有宽容之心的这一念吧，在一天下午，这个学生忽然主动道歉了。道歉以后，他还提出想和舒静谈谈心，并道出了他性格弱点背后的成因和无奈。在了解到这些之后，舒静对他更是生出了深深的同情，语重心长地对他进行开解和引导，并用韩信受辱于胯下，项羽因冲动而败北，曹操因不信任华佗的真言最后病死等这些典故，教育他要克服自己不能忍冲动、听不进别人意见的缺点。在交谈了一个多小时以后呢，这位女孩饱含泪水地对舒静说，老师，谢谢您，我很庆幸遇到您，这么多年我因为自己的脾气也让自己很难受，但是却控制不住，也没有人能好好的帮我指出这些问题。家人说我也听不进去，但是呢，我却能听进去您说的。从这件事情中啊，让人体会到宽容和善的力量。当我们真正为别人着想的时候，当我们用宽容去对待别人的错误的时候，就算无可救药的坏人也会良心发现，浪子回头，那矛盾呢，也当然就迎刃而解了。新闻周刊中呢，有一则报道说，当一个人受到不公待遇时，报复别人固然也许能缓解一时的心头之气，然而能够一笑了之，却才是能给自己带来健康的明智之举。报道中说，原谅他人不只是能给一个人带来精神上的益处，也能带来身体上的健康。事实上呢，这已经成为当今医学的热点之一了。让我们先休息一下，下面安吉为您播放一首女低音歌唱家杨建生老师演唱的歌曲《静心》，然后我们再来看看宽容是怎么给健康带来好处的。小桥流水月儿明，风摆柳枝水中影，潺潺小溪寒窗苦，白日
升起天地明，心中落盘胸中发，宝剑出鞘马嘶鸣，宝剑出鞘马科学家们认为，原谅别人对自身的益处是多方面的。否则，当人心里有疙瘩、愤怒或有敌意时，实际上会对自身造成伤害。在一项研究中，科研人员比较了两组测试对象，一组与人的关系融洽，另一组则是与他人有摩擦。研究发现，与他人有摩擦的一组人群的体内一些对健康不利的指标高。不仅如此，当这些测试对象被要求回忆与他人的不愉快经历时，这种对健康不利的指标会升得更高。此外，加州斯坦福大学的研究发现，也证实了忍让或原谅别人有利于身体健康。在这个有70名妇女参加的调查中，大部分为20到50岁。研究人想发现，在社会交往中与别人关系紧张时，原谅别人是否有利于减轻心理压力并增进健康。根据试验的结果，研究人员 Samuel Standard 介绍说，当人们就一件事情长期的耿耿于怀时，往往就会在心里形成负面影响，比如忧虑、敌意、与别人关系紧张等等，这在身体上也能反映出来，比如会导致一些类固醇等激素的含量持续升高，进而导致一系列疾病，其中包括糖尿病、高血压和癌症等等。然而，科学家们也发现，原谅别人并不是说到就能做到的，而且需要一个过程才能身体力行。修炼就是一个很好的不断提升自己的方式。海纳百川，以容为大。你对我好还是不好，我都要做到无怨无求地为你好。面对纷繁事项，面对委屈不公，以慈悲宽容的胸怀对待，就是修炼人的境界。下面安吉再给您介绍一首好听的歌曲《梦醒》，由女高音歌唱家江明演唱。这首歌的歌词非常优美，意境深远。轮回转世几千年，进进出出为哪般？功名利禄不长久，世道兴衰全在天。生命本是天上仙，人生成败过眼烟。是非本是前世愿，得法破迷上青天。是啊，既然是非本是前世愿，我们还有什么不能放下、不能宽容的呢？节目的最后，安吉祝愿您拥有祥和宽容的心态，健康常在。我们下次节目再会。
长路。